果你刷到了眼前这只可爱的鲨鱼宝宝，一定要给它的暖心的抱抱，因为它十分的可爱。每天早上，主人都会为小鲨鱼准备非常丰富的早餐。看到自己心心念念的食物，恨不得一口全都将它吞掉。可主人为了鼓励它，想要得到美食就必须要来一段才艺表演才行。小鲨鱼委屈地想了好一会，终于想到了一个办法。只见它穿着圣诞老人的衣服，晃晃悠悠的就走来了。主人看它如此的可爱，总算是答应让它享用美食了。吃饱喝足后，小鲨鱼就要开始它的音乐训练了。它不仅仅长得可爱，那钢琴弹得更是一绝。不信你听。